这个男人来到风月场所学习，遇到肤白貌美的姑娘，对方让他先去洗澡，没想到刚洗到一半，浴室门突然被推开，来人是西装暴徒，对方二话没说，拿起电击棒电晕男人。等他醒来的时候，发现自己全身赤裸的被绑在汽车机盖上飞驰，接受街上人们的瞩目。其实男人的身份是一名卧底警察，今天是正式上岗的第一天。至于为何会闹到这一步，让我们把时间调回几个小时前。男人名叫零二，是警察学院历史上以最低成绩毕业的记录保持者，一路磕磕绊绊成为古代警察署派出所的一名巡警。从成绩上就能看出，零二傻里傻气的，但他有一个优点，那就是黑白分明，内心充满正义感。也正是这一点，他被局长挑中前去黑帮进行卧底行动。比较惜命的零二起初并没有答应，奈何局长态度坚决，零二只能被迫同意。首先局长安排零二去风月场所找一美教官学习卧底的基本知识，接待他的是一个大美女，零二兴奋的无以言表。在美女的嘱托下，他先去洗个澡，然后接受特定训练。岂料接下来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零二一脸懵逼地被绑在机盖上，西装暴徒明显是知道他的身份，脚下不停地踩着油门，身边的小风嗖嗖刮，零二冻得瑟瑟发抖，就是不承认自己是卧底。经过一番折腾，零二受不了了，承认了自己的警察身份。西装暴徒听到以后一脚刹车停下，原来西装暴徒不是黑帮成员，而是一美教官，刚才是对他的考验。这个时候的零二脸都要绿了，心想一个大男人起个女人的名字太可耻了，上来就破口大骂。此番举动让一美觉得零二是卧底的那块料，告诉他面对各种诱惑时要懂得及时清醒。接着一美开车把零二强行送到数记市会旗下的黑贵族门口，让他从这里开始渗入。好家伙，衣服也不给一件，零二就这么光着屁股出现在黑贵族公司前。他被带到老大黑贵面前，零二心里紧张到极点，但还是强忍着说出自己想要加入黑帮的意愿。黑贵不假思索同意下来，零二一愣，这么快的吗？好歹也考虑一下。零二加入帮派的第一件事就是让他处决隐藏在帮派里的叛徒，以表忠心。说话间，黑贵把叛徒拽了出来，零二一眼认出他是自己警校同学。零二作为一名正义的警察，怎么可能杀人？可要是不杀，死的人就是他，任务也就无法继续下去。灵儿思考片刻，终究还是下不去手，随即一把抱住黑贵，拿枪顶住他的脑门，让地上的叛徒先走。没想到下一秒叛徒口中说出两个字，合格。原来这又是一场考试，如果灵儿刚才为了自保而向警察开枪，即使能够幸存下来也会被立刻干掉，这就是黑帮规矩。就这样，灵儿通过考验成为真正的卧底，打入数记市会调查面粉生意。随后零二来到数记市会阿胡一族所经营的地下赌场，准备找黑帮挑事，让他们看看自己的男子气概，然后顺势加入其中。于是零二就在赌场明目张胆的出老千，果然引起看场子的黑帮注意。他本想一展雄风，结果寡不敌众，被三人摁住。带头的黑帮小头目抽出高尔夫球杆，让手下劈开零二的双腿，眼看就要鸡飞蛋打，灵儿却突然爆发出强劲的战斗力，亮出自己的铁头功，一顿疯狂输出，撂挺周围的黑帮成员。就在这时，阿胡一族的二当家日普出现在赌场，此人非常迷恋蝴蝶，灵儿提出自己要加入黑帮的请求，却被对方拿枪顶住脑门，质问他是不是警察走狗。见他迟迟不肯说话，觉得十分无趣，便三两下打倒灵儿，要送他最后一程。岂料这个时候的灵儿灵光乍现，掏出匕首切腹，要给日普看一个不一样的蝴蝶。这一下引起对方的注意，而灵儿所谓的蝴蝶其实是用自己的肠子打成蝴蝶结。好家伙，此番举动征服了日普，然后灵儿就顺利加入阿胡一族，成为日普手下一员，还跟他拜了把子。但灵儿没有忘记使命，调查面粉的情况。这天晚上，灵儿跟着日普来到一家风俗店消遣，没曾想竟在这里遇到自己的爱恋对象纯奈。此时的他伪装成一位失足少女，在这里进行破案，两人一见面就愣住了。灵儿怕身份暴露牵连到纯奈，将其拉到一旁暗示他离开，纯奈也十分识趣。随后灵儿向日普问起了面粉之事，结果对方反应十分剧烈，表示书记市会从来不卖那玩意儿。这就比较诧异了，市面上出现的面粉明明就是从阿胡一族里流传出来的，从日普的反应上来看不像是在撒谎，这是怎么回事呢？灵儿有些搞不明白。就在这时，数记市会的敌对帮派
风乃朝会小头目，猫则故意来找茬，想要挑起两个帮派的事端，发动战争。灵儿并不知道对方用意，直接与其打了起来。日普看出猫则心怀不轨，并没有出手帮忙。好在灵儿实力够强，打得猫则慌不择路的逃跑。这次战斗使灵儿名声大噪，受到阿胡一族老大阿胡的召见。阿胡为灵儿制造了一桶黑色料理，当作入住阿胡一族的奖励。进行到这里，不得不提一下这位黑色料理的原材料：河豚的金巢、黑金枪鱼的眼珠、鳄鱼蛋的蛋黄、长枪乌贼的肠子、熔罗的肝、活蜈蚣，最后加入一盆鹿血进行榨汁处理。为了能打入敌人内部，灵儿豁出去了，举起杯子一饮而尽。这一次会面，灵儿还结识了阿胡一族的三当家月元寻，此人一脸冷面。既然日普不知道面粉的事，那月元寻会不会知道呢？于是灵儿故意往月元寻脚边扔出一颗面粉试探，果然对方迅速捡起装进裤兜，就跟没事人一样。当天晚上，月元寻把灵儿叫到一家酒吧，灵儿想染指面粉生意，月元寻出于谨慎考验了灵儿一番，合格后才告诉他面粉的真相。原来书记是会明面上不允许贩卖面粉，所以这条线一直都是月元寻背地里帮书记是会老大洪周宝进行。也就是说，日普真的不知情，月元勋向外售卖面粉的途径是通过数据社会一个叫马路鼠组的三等团队。了解到这些，灵儿立马向局长汇报，对方让他沉住气抓洪周宝这条大鱼。期间风乃朝会仍未放弃继续挑起事端，他们派出帮派杀手黑豹拦截日普，但他明显不是对手，被日普好一顿揍。日普没有选择赶尽杀绝，而是放了黑豹一命。事情发展到这里，得知消息的阿胡等人决定与风乃朝会开战，并准备好各种军火。众所周知，打架需要钱，所以接下来的日子里，灵儿跟着日普到处收账。在此期间，灵儿意外得知了日普厌恶面粉的原因，他的一个好朋友就是被面粉害得家破人亡，所以日普十分讨厌面粉买卖。然而就在这个节骨眼，局长突然叫停了灵儿的卧底行动，原因是他再深入下去搞不好就得横尸街头。灵儿顿时陷入两难境地，眼看就要打入敌人内部，在这个时候收手，灵儿多少有些不甘心。他决定不管怎样都加入帮会，把那些贩卖面粉的人渣们一网打尽。就这样，灵儿跟着日普把账收完以后，彻底取得阿胡的信任。在他和日普的引荐之下，灵儿见到了洪周宝，正式成为数记事会里的一员，并且灵儿还成为阿胡的义子，在阿胡一组排名老四。加入帮派不久，数记事会与风乃朝会的战斗便打响了，双方人马时常在街头爆发激战。这天，日普和灵儿在街头遭到围攻，在手下的掩护下，两人逃了出来。没曾想，猫泽居然躲在车底举枪偷袭。日普为了保护灵儿，不幸腿部中弹，被打成马蜂窝。打光子弹的猫泽随手扔出一枚手雷弹，接着爆炸逃离现场。日普被当场炸成重伤，晕死过去。阿虎想要为日普报仇，可现在组织经费有限，买不起枪支弹药。这时月元寻站出来提出面粉生意，阿虎听完答应下来，并让月元寻暂时替代日普的二当家职位。灵儿感觉到不解，月元寻表示在黑道世界就是这么残酷，受了伤的野兽就只能离开兽群。当天晚上，灵儿把这些情况告诉了局长，却意外从他口中得知一个线索，月元寻其实是洪周宝的私生子，专门负责一些私密生意。所以这次不仅要抓住洪周宝，月元寻也不能放过。聊完正事，局长告诉灵儿一个坏消息，风乃朝会耍阴招，往众多警局发送了关于灵儿以及其他人阿胡一族的犯罪资料，想借警察之手除掉灵儿他们。所以为了不暴露身份，现在的灵儿已经在警方的通缉犯名单上。灵儿听到这，心里五味杂陈，只能前进不能后退。可在这之前，他还有仪式未完成，那就是跟纯奈表露心意。晚上灵儿来到纯奈家，与其深情告白，对方被他感动，最终灵儿抱得美人归，在这一夜破了童子之身。就在这期间，躺在医院里昏迷不醒的日普被黑豹带走，不知去了何处。月元寻则在密切筹备大量面粉，灵儿作为他的合伙人，顺理成章地得到月元寻运输面粉的方式和地点。同时灵儿还登上商船看了一眼货，灵儿也不含糊，转头便把情报告知局长，对方随即想办法进行布控，准备对阿胡一帮存放面粉的仓库展开突袭。但就在这个时候，局长突然想到一个问题，那就是猫泽会不会趁火打劫，在这个节骨眼上制造事端呢？灵儿表示管不了那么些了。果然当天晚上，得知交易情况的猫泽带队突袭月元寻藏匿面粉的基地，他势如破竹地带人杀来，结果一到现场傻眼了，警察也在这里。就这样，猫泽一伙当场开始四处逃散，
另一边，岳元洵与俄罗斯的交易正如火如荼地进行着，眼看岳元洵打完赃款，货物却迟迟没有出现，而警方也并没有在仓库中发现面粉，没有出现货，他们就不能人赃并获。原来岳元洵已经知道灵儿的卧底身份，故意设下的圈套。既然如此，灵儿询问那这次交易也是假的，岳元洵表示是真的，那货哪儿去了？突然灵儿想起那天在商船上看到过一群小狗，没错，岳元洵是用小狗在运输。灵儿随即想办法把这个情报汇报给远处的局长，此时猫泽被追击到此地，现场随即陷入混乱。局长看到灵儿的暗示后立马开始行动，此刻灵儿被围困在中间，一边是猫泽，一边是岳元洵部下。危机关头，黑豹骑着摩托车杀入战场，并带来了伤愈复出十分讨厌面粉买卖的日普。原来黑豹带走日普是为了报恩，找自己的好朋友帮他治好了伤，并给他制造了一个超厉害的假肢，轻轻一跳蹦出数米高。黑豹的反叛属实让我有些措手不及。在日普的帮助下，灵儿逐渐占据上风。眼看这种情况，岳元洵准备离开现场，正好被灵儿看到，径直追了上去，却在半路上遇到上级，对方让他就此离开，剩下的工作交给警方处理。灵儿不肯，是要亲手抓住岳元洵，于是灵儿追上去与岳元洵扭打在一起，最终凭借主角光环成功把岳元洵打趴。影片最后岳元洵和猫泽被抓走，但岳元洵誓死不肯说出背后指使者，自己一人承担下了所有罪责。他的此番举动意味着灵儿的卧底生涯还没有结束，他只能趁乱逃离，路上正好遇到日普和叛变的黑豹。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片名《鼹鼠之歌》是一部上映于2013年的喜剧动作片，整部电影都洋溢着浓厚的宫酒风格，包袱抖得爽快利落，起承转合相当自然，看似不合逻辑的地方也被巧妙地解释过去，而在叙事节奏上总会时不时地脱线，需要导演再来点细节闪回照顾一下观众，可惜结尾有些仓促，给人一种虎头蛇尾的感觉。